大家好啊，今天是来讲一本书叫岛上书店。那今天给大家推荐这个岛上书店呢，实际上是一个美国作家写的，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加泽文 Gabriel Zevin， 他是1977年出生，觉得还挺亲切的，因为基本上跟我的差不多是同一个年代。然后我特别注意留意了一下，在 Wikipedia 当中看到他的爸爸是一个俄罗斯的犹太人，然后妈妈是一个韩国人，所以实际上还是挺亲切的。我们看到这个作家的长相，你也发现啊，为什么每次都特别关心一个作家的就是出身呢？因为我发现我总是能找到一些他们移民之前的这个痕迹啊，就是当我看到这个作家他妈妈是个韩国人的时候，我大概就能知道比如他和亚洲文化的一些联系。然后几乎大部分的这些我们所推荐的这个英文书籍，其实我们都可以找到作家之前在其他国家，然后来到美国之前的其他文化的这个痕迹啊，觉得特别有意思。就有点像在北京或者在深圳，你总是会问说，哎，你老家是哪里人？然后当别人告诉我说我老家是山东的、湖北的、湖南的、河北、河南的，这个时候我们就因此对这个人多了一些了解，对吧？就好像哎，对他更熟悉一点。比如说如果他是湖南的，说啊，我跟你很近呐，你肯定也吃辣吧。对方说对对对啊，我特别喜欢吃辣，在北京吃这些东西就特别不习惯。然后我们马上就会觉得有一种亲近感。那在美国也是一样，我之所以关注这个作家他的这父母之前的这个文化来源，主要的原因是我们很多中国的家庭，他们有些时候当孩子去到美国的时候，或者是当他们自己要决定去一个新的国家的时候，他们会特别担心说，我去了之后会不会遇到歧视啊。我特别想通过推荐这个书的方式啊，就给大家一个信号，其实在美国是一个多元包容的文化，很多人在美国生活之前，其实他的父母可能都是来自于其他的文化。所以而且移民给人的感觉是什么？第一个是他带着一种文化的独特性，因为你是从中国来的，你是从亚洲，你是从日本，你从韩国来的，所以你除了了解美国文化之外的话，其实你之前还有一个印记，就是你懂得中国文化，或者你身上有一种特别的属性，所以反而会让你这个人更加生动更丰富一些。这个实际上是很多生活在中国这个文化的人不能理解的啊。这是我在给大家介绍这个作者的时候想介绍的第一件事情。第二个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是，这个作者在2000年的时候毕业于哈佛大学，主修英文专业，这也是很多父母特别感兴趣的一个地方。因为我们总觉得哈佛的孩子肯定是学霸啊，可能移民的孩子他反而学习成绩特别好，能上哈佛。然后这个作家是一个专业作家，他有非常多的这个书籍。岛上书店是他第八部小说，但是在2014年出版的时候，实际上他是很非常流行和很火的一部书籍。2015年5月的时候在中国出版。近期的话他又出版了一本叫《太年轻》，然后他的成名作叫《玛格丽特小镇》。这些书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读过了。那加泽文的小说读过的就是这本啊，《岛上书店》。我每次给大家推荐书的时候，实际上那些书都是一些大部头。那这些书籍其实对于我们的这个认知都很重要。但是这次我给大家推荐了一本文学性的书籍，我总是在想啊，这本书的意义和作用到底在哪里？所以大家今天一定要多和我互动，告诉我你们在读这本书的时候想到一些什么，这样的话我能够更多的给大家提供一些我自己的视角和价值啊。我之所以推荐这本书，是因为首先是因为我太太推荐的啊。另外的话就是这本书的最上面写了这么一句话，叫每个人生命中都有最艰难的那一年，将人生变得美好而辽阔。那这个书的大概的故事情节大家一听就很容易让人想到某一种类型，因为他是岛上的一个书店的店主，然后他的妻子去世了，然后他在意外的有人把一个小孩放到他书店的门口，然后他就收养这个孩子，从此他就走出了人生的这个消沉。这一类的故事很容易让大家想起某一个类型的东西，就是一个人身处低谷，然后通过一件上帝的这个恩赐，然后他就解决了自己人生的所有的问题，所以你很容易猜到这个故事的结局啊，也很容易把它归到某一种类型里面。所以当你在读这句话，这本书的最实际上它的封面上面就写的这句话，叫每个人的生命中都有最艰难的那一年。
所以你对他会有一些期待，你希望他写成这个样子，就是那种励志的、鼓舞人心的。它起源于一个悲惨的开始，然后在这个故事的最低沉处突然注入了一丝生命，从此呢，这个故事就开始变得明亮而辽阔起来。然后在结尾的地方，你处于一种人生的能量的感动当中，你会觉得说啊，特别美好，然后你会感激这本书。这样的书读起来总是这样。但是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说句实话，我真的觉得没有那种感觉啊，就是它不像我读过的以前的任何的小说，其实还是读了挺多小说的。但是在某一个时刻，大概在25岁的时候，慢慢的我就不再读小说了，不再读文学作品，确切的说是。然后慢慢的我们就开始读很多其他的工具型有用的书籍。所以我在读这个书的时候，我也一直在想说，我能给大家带来什么呢？然后我一步一步的走进这个小说的过程当中啊，我才能够理解啊，不同的书给人带来的感觉是不一样的。所以今天给大家摘选了其中的一些重要的片段啊，我们随着这个故事一点一点走进这本书当中啊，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其中的一些场景。那这个故事刚开始的时候，就是讲这个男主人公在运营一家书店。他在运营这家书店的时候，就有一个人来拜访，这个人是一个出版社的销售代表啊，叫 Emilia。那他来拜访他的时候，就给他推荐了一本书，是一个七八十岁的老人，在晚年的时候呢，他才刚刚结婚，但是他的妻子结婚两年之后就去世了，所以他就写了一本书，这个老人写了一本书。本来这是一个非常打动这个销售代表的一本文学作品，但是这个店主的名字叫 AJ， 他说了一些非常不客气的话，我给大家读一下这些话，让大家感受一下这个 AJ 在妻子去世之后的人生到底处于一种什么样的状态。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一段。他这么说，他跟那个销售代表这么说，他说，我厌恶电视真人秀、明星请人捉刀的小说、名人的图文书、体坛人物的回忆录、搭电影顺风车的版本、新奇玩意儿，以及我这里不想说关于吸血鬼的书。我几乎不进处女作、积载文学、诗集、翻译作品，我也宁愿不进系列书，可是钱包需要，我不得不进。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 AJ 他在说这些话的时候，他对方给他推荐一本书，然后他说我不喜欢 ABCDEFG， 全都不喜欢。然后我不由自主的对比了一下，虽然我很喜欢刘若英，但是我绝对不会给他推荐一本刘若英的这个书籍。我是不是我可能有一些偏见啊，然后我是不是跟 AJ 一样啊，就让人非常不愉快呢？体坛人物的回忆录，搭电影顺风车的版本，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刚刚拍摄的电影啊，比如说我们绝对不会推荐一本复仇者联盟当中的这个剧本。新奇的玩意儿，就突然有一个特火的东西，我们都是尽量回避。以及我这里不想说吸血鬼的书，吸血鬼的书我不仅不喜欢读，也不喜欢看吸血鬼的电影。然后我们不进处女作，大家会发现我们所推荐的书一定都是专业的作家非常经典的作品，要不就受市场的认可，要不就是获过一些专业的文学奖项。积载文学，我以前没有听过这个名字，积载文学，后来我还特意去查了一下啊，积载文学，那实际上这个实际上是来自于英文的一个叫 chick。英文这个 chick 是一个非常不礼貌的一个单词，实际上是表示年轻的姑娘，有点像中文的小妞。如果你在大街上对着人吹口哨，然后叫哎小妞坐一会儿吧，那这个是很冒犯人的。那这一类的文学专门就是指这一类，就是指那些年轻女性，尤其是有购物欲啊，然后每天都很风流那种女性，描写这一类的主题的这种书籍。然后诗集，你看很少推荐书籍、翻译作品啊。后来在最后这一类，我们终于中招了，因为基本讲的大部分的书籍都是翻译作品啊，除非我们只能讲英文原版的书籍啊。其实实际上，那因为要保证我们的质量，尤其是一些心理学、亲子的、社会学的书籍，我们不得不只好讲这个翻译的作品啊。所以我在看这个作者当时说这些话的时候，我自己的感觉是，第一，他是一个非常不留情的人；第二，在他这些讽刺有一些过于这个冒犯人的这个表达当中，实际上他有一种真实的东西在这里边。
但同时他又非常灰暗。比如到最后他说，可是钱包的需要，我不得不进这些作品，就是我得赚钱，我得养活自己。他承认自己要养活自己，但是他又不承认自己就是做这件事情是心甘情愿的。所以我们在听这些话的时候，我们内心也有一种不爽，就是这个人不喜欢他的生活，他不热爱他的生活。另外就是我在读这些文章的时候，我感觉到啊，他跟我平常想象的不一样啊。就是我读其他的小说的时候，我会发现一个妻子刚刚去世的人，我们大部分的文学作品描写的都是呼天喊地的那种悲痛，就他悲痛到他就想让你进入到他的那种悲痛里面。所以我们几乎很难看到比如说妻子去世的人他也要正常的生活，实际上他得开店，他也得运营他的书店，然后他还要见销售代表。但是他跟正常的人不一样的就是他那些温暖善意所带来的那些和人的正常的交流全都没有了，他说出来的这些话全都是很刺人的。所以他就是这本书当中描写的这种人生的悲惨的故事似乎更平淡，没有那种呼天喊地的悲伤，但是呢它让人觉得更真实。这种真实背后呢有一种无奈的感觉啊。然后他又说了以下这些话， AJ 还说，他说至于你不用跟我说什么是下一部畅销系列书，等他上了纽约时报的畅销书榜再跟我讲也不迟。最重要的是诺曼女士，我觉得一个小老头薄薄的一本回忆录，写他的老婆死于癌症，这样的书绝对让人难以忍受。不论销售代表声称写的多好，也不管你向我保证母亲节那天我能卖出多少本。总而言之啊，就是他的话非常尖刻到让人觉得很不愉快，所以这个销售代表其实也很不高兴，他就给他说了这些话啊。销售代表的名字叫阿米利亚，他说，费里克先生，这是一家可爱的书店，但是如果您在经营上继续用你这种这个阿米利亚有一点口吃啊，他生气的时候就会犯。然后他亲了亲自己的喉咙，又说这种落后的思维方式很快就不会有什么小岛书店了。所以这个阿米利亚这个销售代表也很生气，他们俩的第一次见面是不欢而散啊。然后在这个小说当中，我不知道你们在读到这里的时候，你们能不能想象出来这个 AJ 就是这个店主和阿米利亚之间有可能会有故事吗？首先他们的年龄大概相差七八岁，然后他们的第一次相处几乎没有任何愉快可言，也没有任何浪漫的气氛，它根本就不像一本我们通常读到的那种洋溢着某一种情，就是情绪的一种很浪漫的情绪的这种作品，或者是像我们看到的韩剧一样，不是。它非常真实，弥漫着一种很无奈、很讽刺、特别不让人愉快的这种交往。然后在这个情景当中出现了一个男的一个女的，他们第一面见面呢却是以这种矛盾冲突不欢而散而结束，彼此对对方都没有任何好感。这像一部我们通常所看到的那种爱情小说吗？不是啊。但他们俩之间有没有故事呢？其实我刚开始看到这里的时候，我都很难相信这个主人公 AJ 和阿米利亚之间会产生爱情故事啊。但是今天因为讲的是一部小说，所以我没有办法不做剧透啊。我会把所有的故事情节全部讲完，所以如果大家听完，那基本上你这本书的话，你再去读的时候就已经没有那个小说的那种引领感了。后面所这个大家所遇到的这个读到的这个故事的话，阿米利亚和 AJ 怎么样呢？他们之间后面竟然有了爱情啊，我觉得非常奇怪。其实我闭上这本书的时候，我再来回想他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那个场景，我是在想为什么很多书籍它一定要创造男主人和女主人公一种极其不愉快的场景。然后正好这周其实我还读了另外一本书叫社会性动物，这是渊源老师给我推荐的一本，他说是写的最好的一本关于社会学的书籍。我读了之后确实是因为这个岛上书店一天就读完了，所以还留下了很多的时间休假，所以我又读了一下社会性动物。我在读一个非常专业的社会性书籍的时候，竟然在岛上书店这本书当中找到了一种联系，一种很神秘的联系啊。那这个社会性动物这本书当中有这么一个观点，就是负面的消息往往会带来更加强烈的力量，
就它的力量更强大。大家仔细想一想啊，在你的人生当中会出现很多，比如说跟家人相聚啊，一起吃饭呐、啊，表彰会呀、啊，这种很美好的事物。但是也会出现一些让你很不安的一些事物。你真正记住的是哪些，或者哪些事情在你的心里面产生的一种强烈的情感冲击？后来我们会发现，真的就是当你有一件事情做得不好的时候，它在你人生，就是它在你的脑子里面留下的印象是很深刻的。我给我的这个同事做新员工培训的时候，我经常讲，我当时在新东方的时候和另外的一个老师去做了一次讲座，我做了很多次讲座，我现在可能100次、200次都有了，但是那一次讲座却始终不断的被我提及，就是因为那个老师在讲前面半小时的时候，我就知道我一定会讲砸，因为他讲得太好了，他讲得太幽默了，下面的这个学生已经完全被他吸引，他这个魅力是无穷的。他在台上的时候，我感觉他就像神一样。而这个讲座的后半部分，竟然是我一个完全没有准备任何笑话、任何有意思的内容的老师。所以他在上面讲的时候，我已经感觉自己一定要死在那个讲台上。所以当我站在那个讲台的时候，我脑子一片空白，我不知道怎么继续下去。然后我在上面强撑了30分钟，我一边讲的时候，那些学生一边就离席就走了。似乎用他们的离开反抗告诉我说，这个老师讲得太无聊了。然后那一次就成了我人生最为痛苦的一个晚上。然后我回到家里的时候，我发现我3点钟都没有睡着。我讲了很多讲座，但是那一次的讲座给我留下的印象是最为深刻的，因为它是我人生的一个挫折。然后在很多小说的安排，我看到很多韩剧也特别喜欢安排，他们特别喜欢把男主角和女主角安排成一次冲突。而不是一次一见钟情，似乎这是一种很有意思的写法。然后，但是我在看《岛上书店》的时候，我在看他们这两个人啊，这种毫无生气的这种冲突啊，就是没什么意思的这种冲突。后来他们两个人竟然还走到一起，我还真的是搞不懂为什么这个小说要这样去安排。在第一个冲突结束之后啊。那像很多就是我们所知道的这个小说的情节一样，那就出现了这个岛上书店的这个 AJ 这个男主人公，然后他和这个销售代表分开之后，然后就讲他一个人回到这个书店的2楼，然后自己加热了一份咖喱饭啊，他一定要用咖喱饭，因为他是有印度裔的血统，加热之后呢。他自己其实并不想吃这份饭，也没有胃口。然后他就拿出了一本他自己珍藏了很多年的一本书，一本孤板的书，准备读一读。后来他就睡着了。然后故事往前走的时候讲，他这本书丢了，但是等他下楼之后呢，他就发现他的书店的门口竟然放着一个婴儿的这个摇篮，然后这个摇篮里面有一个2岁多的孩子在那哭，这个。孩子的摇篮里面留着一张纸条，这张纸条是这么写的啊，这个孩子的名字叫玛雅，那他的妈妈给了他一张这样的纸条，他说："致这家书店的店主，这是玛雅，她2岁零1个月大，她很聪明，对于她的岁数来说，特别会讲话，是一个可爱的好孩子。我想让她长大后爱读书，想让她在一个有书本的地方长大，周围是关心这些事物的人。"我很爱他，但是我没有办法再照顾他。他的父亲无法出现在他的生活中，我也没有一个可以帮上忙的家庭。我实在走投无路了。我在读到这一段的时候，我的心里面真的是一沉。这个地方就有点像我们传统的那种小说，就是那种非常悲惨、故事情节极其强烈、矛盾冲突迅速会把你拽进去的那种书籍。但是我想告诉大家，就当你在读这本书籍的时候，其实类似于这样的情节和设置并不多。这本书的风格，在胡老师看来啊，我读了很多的书籍，在我看到很多的文学作品的时候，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没有办法去把握这本文学作品的这个风格，我觉得它什么都不像。我知道很多中国读者特别喜欢余华的这个《活着》，我出于好奇也读了一下那本书，我觉得那个就非常非常中国化。它一种强烈的中国文化的背景，我们中国读者很容易被它所吸引。但是我在读《活着》的时候，我有一种强烈的不舒适感。而我在读这个岛上书店的时候，我在读这个玛雅被留在这个书店的那一刻，
我能感受到那些中国文学作品的一点点气息，但是这本书后来马上就转向了，他没有把这种悲苦，没有把这种苦难的东西持续再进行下去，实际上他只是为了交代这个故事情节而做的这个事情。然后这个玛雅的妈妈啊，她一点一点去揭示这个玛雅妈妈的这个她的故事是很悲惨，但是呢她却没有在这些悲惨东西深入进去。我给大家读一下玛雅的妈妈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她会把一个孩子留在这里，我们是不是很好奇，我们想知道背后这一切的原因。我给大家读一下其中的原因啊。周末随着时间推进，出现了更多关于玛丽安·华莱士，也就是玛雅的妈妈，这个两岁多女孩的妈妈的信息。她靠奖学金上了哈佛大学，她获得过马赛诸塞州的游泳冠军，是位热心的创意写作者。她是罗克斯伯里人，她的母亲在13岁时死于癌症，一年后她的外婆死于同一种病。她的父亲是一个瘾君子，上中学时他断断续续的在寄养家庭生活。他的养母之一记得小玛丽安总是埋头看书，没有人知道他孩子的父亲是谁，甚至没有人记得过他的男朋友。他被勒令休学，因为之前的那个学期他每门功课都不及格，一方面是当妈妈，一方面是高强度的学业课程，这让他不堪忍受。他漂亮聪明，这让他的死成为一个悲剧。他贫穷，还是个黑人，这意味着人们会说他们早就预见到这种事。你看，这个故事是我们中国读者特别陌生的，我们几乎没有办法去构思一个这样的妈妈会有这样的身世。在中国人看来，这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成功者，她本科上的是哈佛，而且是一个 Massachusetts 就这个州的游泳冠军，所以她的体育很好。但是就这么一个完全已经融入到美国主流社会，而且体育健将，她最后竟然会走上这个自杀的道路。就是他在后来人们把他的这个尸体在海边打捞起来的时候，发现他是完全放弃了自己的生命。原因是什么？是因为他的妈妈很早的时候就去世了，然后他爸爸是一个吸毒者，然后他在寄养家庭，他没有什么归属感，但是他还是凭借自己的这个努力后来去了哈佛。但是最后呢，他还是结束了自己的生命，而且留下了这么一个孩子。这个故事真的混杂着中国人能够理解的一些悲情的因素，但是同时又有我们无法理解的东西。那无论如何，这个孩子呢，后来就来到了这个书店。那当然，这本书我们非常期待的所喜欢看到的一部分是什么？就是这个两岁多的孩子，他是一个被妈妈抛弃的人，他的母亲也去世了，所以他是人生最为悲惨的时候。他见到另外一个人，这个书店的主人叫 AJ， 他的妻子去世了，而且他是一个极其不擅长跟别人打交道的人。他不仅对于生活埋怨，而且刻薄，说出来的话都让人很不安心。但是这两个可怜的人，他们这两个生命碰巧在一起的时候，他们反而迸发出很多真正的东西。你就是两个能量都为负值的人，但他们加到一起的时候，他们的效应是什么？他相加起来之后，创造了很多的爱。对吧？人和人之间的互相需要，然后他们都变成了两个有能量的人。这个是这本小说当中是很动人的这一部分。但是大家千万不要误解我，就是这本书是不是那种就是说啊，人生低谷，然后就不停的谈啊，因为人跟人在一起，然后善意啊爱就全部出来，然后他讲了很多温情的东西，我觉得很少。我觉得我跟大家的想法跟这个是一样的，我总觉得我会看到的也是这样的。这是一部很悲情的东西，但是写着写着，人生那些积极的力量就来了，然后他鼓舞读者觉得人生非常灿烂。不是这样的，它里面有一些温情的东西，但是他写的都非常克制。我给大家看一两个这样的片段吧，以便大家了解一下这本书的这个风格。那这个玛雅和 AJ 在一起生活之后呢，就会出现一个中年的爸爸，对吧？大概30到40岁，他突然有了一个孩子两岁多，然后他要去照顾他，他不懂如何去照顾一些孩子，然后他笨拙的去学会这些技能，在这个学会这个技能的过程当中，他发现自己是有价值的，他被人需要的，然后就出现一些这样的场景，比如说他给这个婴儿洗澡，然后这个孩子就会朝他溅水，然后他会说一些很无意识的话，比如说妈妈，过了一会儿他就问，实际上他想知道妈妈去哪里了。不，我不是你妈妈， AJ 说。走了，玛雅说，对，
他很可能不会再回来了。你看，这很无情，你知道吗？一个爸爸看着这个孩子，直接告诉他说：“你妈妈不会再回来了。”我觉得一般的场景，这个孩子都会嚎啕大哭。但是在这个小说当中没有这些场景。玛雅想了一会儿，然后点点头说：“你唱。”他要 AJ 唱歌，像后来他就开始叫他爸爸了啊。我还是别唱了，唱。这个孩子就很坚持，他有一种很单纯的执着，然后这种单纯不考虑任何生活当中其他的场景，比如说悲苦啊，或者是你曾经经历什么，没有任何的负担，就是你要现在给我唱歌。然后这个 AJ 说，这个丫头失去了妈妈，他觉得至少能满足他的愿望，他就给他唱歌啊。然后唱完歌之后呢，这个孩子就说安气球，像他可能说的是比如说 I love you 类似于这样的啊。然后他就说爱你，因为两岁多这个孩子刚刚开始学说话，所以这个 AJ 有些时候还误解，听不清他到底说什么啊。然后这个孩子就会重复说爱你啊，你显然是折服于青少的魅力。 AJ 跟他说话的时候非常成人，完全不像我们父母带孩子的时候也说一些很孩子气的话。他点点头说爱你，爱我，他给他讲道理，你还根本不了解我呢。 AJ 说，小姑娘，你不应该如此轻易的到处抛洒你的爱。他把他拉到自己跟前，我们相处的挺好，挺愉快，至少对我来说是难忘的72个小时，才三天。但是有些人注定不会永远留在你的生命中啊！我要承认，确实要提醒一下啊，就是中文翻译呢，确实会打破这本书的一些英文的韵律，听起来会有一点点奇怪。这个 AJ 说的一些话，我觉得这本书我推荐，如果大家读英文原版的话，我相信它的阅读感受要比我们在这里给大家读中文要好很多。然后这个玛雅睁着那双疑虑的蓝色的大眼睛看着他说爱你，他又说了一遍。那这些场景上是非常温暖的。那在这个 AJ 照顾玛雅之后，他的人生确实发生了非常多的变化，但是这本书没有任何煽情矫情的地方，他只是非常安静的一点一点的把这个主人公的生活一点一点的往前去推进啊。从他照顾这个孩子之后呢，这个 AJ 就开始了一些社会当中必不可少的要出现的一些交往，就是他得跟别人发生联系，他跟别人相处。比如说啊，举个例子，当地呢，因为他丢了一本书，所以他和当地这个警官就开始联系了。然后这个警官就跟他一起聊你喜欢什么文学作品。后来的话，他给这些警察就做了一个阅读俱乐部，然后每周去做分享，这是第一件事情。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他开始重新去看了一下那个销售代表给他推荐的那本书啊，特别有意思。然后之前这个镇子上有很多人非常抱怨这个人的为人，然后慢慢大家就会发现，哎 ，AJ 好像有一些改变。我把其中的别人对他的评价的一段给大家摘选出来，给大家朗读一下，然后能感觉出来我们的作者是如何介绍由于 AJ 收养了一个孩子，他的性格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这是别人的点评啊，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一段啊。这个镇子上的人一直认为 AJ 势力冷漠，似乎让人很难相信，就是因为一个孩子被遗弃在他的书店里，这样的一个人居然会收养这个孩子。镇上的花店老板讲了这件事，他把一副太阳镜忘在小书店里了。过了不到一天，他再去，却发现 AJ 把太阳镜给扔了。他说他店里可没有地方设置一个失物招领处，那刚好是一副很好的经典款雷朋眼镜。那位花店老板说，你能想象出如果涉及到一个活生生的人会怎么样吗？这个花店老板像在暗示 AJ 这样的人根本不会收留任何人。你看我的这个眼镜放在他转眼就给扔了，如果一个孩子的话他肯定他转眼就给扔了，对吧？但不仅仅是 AJ 开始收养一个孩子啊，然后大家也发现 AJ 在其他的地方有很多变化。此外有好多年 AJ 都被邀请参与镇上的生活，比如说赞助足球队呀，参加蛋糕义卖呀，在中学年鉴上购买广告啊，这个 AJ 的反应总是一概拒绝，而且并非每次拒绝时都有礼貌有加啊。这些中文表述 是有一点点奇怪的，但是我们在这里能看出来 AJ 实际上他之前就是一个不是一个特别擅长于和社区相处的人。但是因为这个孩子，大家都会发现AJ 似乎变得要更加柔软，更加善于和人交往了。他的最大的一个变化是什么呢？他
最大的变化是什么？最大的变化是他给这个销售代表打电话，说我重新读了你给我推荐的那本书，叫《迟暮花开》，他是一个老人写的。然后他给他打电话是这么说的哈，他给 Amelia， 他说，嗯，你知道，事实上我并不喜欢读文学性的回忆录，但是这一本尽管格局不算大，却写得很精彩，睿智，而且在谈到他很喜欢什么的时候，他有一种赤身裸体的感觉。继续啊，每一个词都用得恰到好处，基本上这是我能所给的最高的赞美了。我遗憾，只是过了这么久，我才来读它。就因为这本书，他跟这个销售代表啊 ，Amelia， 他们竟然产生了一种很心心相通的感觉，然后他们后来由此见了更多的面，然后他带着这个孩子去了另外的一个城市去看他，后来他竟然在一起约他吃饭聊天，然后他们的感情升华，然后他向他求婚，然后他们后来竟然结婚了。这个故事真的是非常出乎我的意料，因为在这个书的当中，其实他并没有把这两个人的交往写得非常浓情蜜意，而是非常非常的平淡。但是这个故事就是这样朝前去发展，然后这个书店的这个店主啊 AJ， 他从抚养这个孩子开始，一点一点的，他的生活逐步的就走入正轨。他结婚了，然后他抚养这个孩子，然后孩子上学指导，这里面还有一幕就是这个孩子参加一个学校的写作比赛，然后也拿到了第三名，然后一切都特别像一个正常的美国家庭所过上的这个日子。但是一般的人的话呢，都会在这本书里面加入了很多强行总结的东西，在这本书里面却没有。然后在这个《迟暮花开》里面倒是有一段特别打动人的，我给大家读一下，似乎是这本文学性的小说当中不太常见的煽情的一部分啊，我给大家读一下这一段，看大家是不是有共鸣。《迟暮花开》这本书里面写了这么一小段，他说，因为从心底害怕自己不值得被爱，我们独来独往，然而就是因为独来独往，才让我们以为自己不值得被爱。有一天，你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你会驱车上路，有一天，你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你会遇见他，你会被爱，因为你真身，因为你今生第一次真正不再孤单，你会选择不再孤单下去。这段话是非常打动人的。这个不知道今天听读书会的家长啊，你们在听到这段话的时候，你们自己内心有一种完全被触动的感觉吗？这段话我太太就单独把这段话拿出来，她说这段话特别打动她。但是呢，其实说句实话，我在看这段话的时候，我觉得它很好，但是它没有我没有那种突然被击中的感觉。然后我就仔细在想啊，为什么这段话它能打动很多的人？我们来看一下这其中的一些句子，它所揭示的一些意义啊。首先，第一个就是在我们生活当中，我确实能观察到有一些人，他们特别不喜欢和太多的人交往，他们会很安静、很单独，然后他们会把人际关系看成是一个很大的负担。因为人际关系里面包含很多责任和义务，而且需要你学会很强的技能，要包容。这个时候你会觉得很累。如果你一个人相处的时候，你会觉得啊，特别特别轻松。所以这是心底深处很多人都喜欢独处的原因，或者是当你身处一个亲密关系当中，你会特别强烈想挣脱的原因。有些时候单独待一会儿是一种，是某一个群体，就是一类人，就恢复能量的非常重要的方式啊，或者普遍大部分人都有这样的需求啊。比如说我也是一样的，我是特别渴求独处，而且在独处的时候觉得是发自内心的觉得开心啊。虽然不是所有的人都这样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我也能观察到一类人，就是亲密关系会给人带来一种强烈的不安全感。有很多人会觉得说，不对啊，亲密关系啊，就有人爱你啊，你有一个家庭，你应该是完全被支撑，你会不被补充能量的感觉啊。但是确实一定有一些这样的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共鸣啊，就是当我们和一个人走得太近，当我们看到一个温馨的家庭，当我们看到一个亲密的爱人的时候，我们有一种强烈的不安全感，我们觉得这不是真的，这个不现实，或者我们觉得说我一定会迟早会失去这些，我这个东西不属于我，或者我是假冒的啊，然后他会产生一种不安全感，这种不安全会导致他从这种亲密关系当中挣脱出来。有很多人谈恋爱总是会谈一年两年，
然后他会觉得太可怕了，我竟然要跟这个人结婚。一想到他跟这个人结婚，生活一辈子，生孩子，然后成立一个家庭，他觉得非常恐怖，然后他会迅速的逃离，有一天他就会消失。然后呢，过了一段时间，他又觉得很孤独，然后他又会开始一段新的感情。有没有这种啊？就是从内心深处害怕自己不值得被爱，我们独来独往，然后就是因为独来独往，我们又觉得说我们不值得被爱，然后有一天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你会驱车上路。驱车上路的这个意境啊，让我想起了一部这个电视剧，我非常喜欢，我跟很多人推荐过，没有人喜欢过啊，大部分人都不喜欢我推荐的这部美剧啊，叫《广告狂人》，它非常非常长。但是《广告狂人》呢，我跟我的另外一个朋友严明就非常喜欢看。我们喜欢看到什么程度啊？就是每天晚上我们看一集，就像是一种享受，而且我们要节约着看，因为我们知道看完的时候就没有了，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很珍惜《广告狂人》他的每一集的他的那种享受，那种沉入其中的感觉，然后情节一点一点往前去推进，我非常喜欢。这里面有一个主人公叫 Dan， 这个 Dan 上他在这个《广告狂人》最后结束的时候呢，就他经历了那么多浪漫的关系，妻子，他有两个孩子，他的企业做得非常好，然后可以赚越来越多的钱，成功人士，他自己有非常强的能力，潇洒倜傥。然后但是他最后的结局是什么？他开着一个车，然后漫无目的的在美国驶向下一个目的地，他不知道自己需要什么，或者是寻求什么样的关系，没有任何人能够治愈他，他就像他的内心像一个黑洞一样。就是我有一天我们会驱车上路，好像去找一些你自己都不知道要需要的什么样的东西啊，然后直到有一天啊，这个里面有一个这样的转折，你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你会遇到他，你会被爱，因为你今生第一次真正不再孤单，你会选择不再孤单下去。那我们的主人公 AJ 就是这样啊，就是他把自己封闭起来，他说我不值得被爱啊，因为他觉得说，你看我原先有一份很好的感情，但是我的妻子去世了，他去世的话可能都是由于我没有照顾好他，我不值得被爱，我也不能够真正去照顾好一个人，我不配拥有一份感情。但是终于有一天你会遇到一个人，你会被爱。那其实 AJ 就是被这个两岁多的玛雅被爱，这个玛雅是毫无条件的爱他，就是不觉得爱你，爱你哦啊，然后就没有任何条件信赖他，依靠他，叫他爸爸，然后他们成为互相依靠的人，就变成亲人。在这种强烈的需求的过程当中， AJ 被治愈了，这种治愈就是他真正相信自己值得被爱。AJ 会觉得说，我是有价值的，我有用啊，我可以照顾这个孩子啊。然后你今生第一次不再真正孤单，你把你以前那些觉得说我不值得被爱的这种伤痛真正被治愈了。这个是很难的，是非常非常难的。因为在我们这本书当中，实际上是有个两岁多的孩子，那不是每个人都能够有这样的机会，对不对？你不可能你的家门口会突然出现一个摇篮，摇篮里面有一个两岁多的孩子，是上帝派来治愈你以前的这种伤痛的，不可能有这样的机会。但是我们有一些其他这样的机会，对不对？可能是你遇到一个完全接纳你的男朋友、爱人、女朋友，或者是你的父母突然能够改变自己，然后全身心的爱你，不太可能，对不对？或者是突然你做了妈妈，然后你体会到孩子对你那种毫无条件对你的依赖，这个时候你就突然发现，原来我真正具备一种不用怀疑的价值。我在读这个书的时候啊，我之所以和这本书确实是缺乏一种强烈的共鸣，是因为没有感受到这种伤痛。就是我在小时候，可能我在三岁或者我在六岁之前，我的父母就已经植入了我的这种价值，就是我是有价值的，因为我的父母毫无条件的爱我，所以我不是带着这种伤痛在读这本书。但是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呢，我确实是非常安静的想沉下心来去想，在我身边的人，其他的那些人，他们和我不一样的，他们带着这种伤痛的时候，读这本书的时候，是不是更加具有更多的那种情感的共鸣？我不知道啊，可能是有的。如果你觉得这一段啊，刚才给你读的这一段也是一样，给你带来一种强烈的共鸣，那这本书可能是真的是非常推荐你。特别希望大家读这种非常轻松的文学作品，能够有一种感觉，就是
我的生活当中，我的生命当中还有一些其他的可以探索的内容啊。我在读这个的时候，我一直在想，给大家做推荐的时候，我也在想这个问题啊。我们从来不推荐文学作品啊。那文学作品这两个问题，第一个，文学作品的用处是什么？就是我们一定要读有用的书籍吗？小时候其实是一个非常喜欢读文学作品的孩子。我一直坚信文学作品塑造了今天的我啊。虽然我现在不怎么读文学作品，但是我还是坚持认为，当我们的孩子或者当我们现在啊，哪怕是我们现在，如果依旧能够成就到文学作品的话，我们获得的东西其实有些时候远远大于那些工具性的书籍。工具性的书籍是一个结论，但是有些时候结论是没有用的，因为很多人都不信。但是文学作品呢，是没有任何结论。今天给大家讲的仅仅是我的一些感觉和看法，每一个人都可以在这本书当中得出不同的观点，但是这恰恰是文学作品当中最有用的这一部分啊。所以是不是需要去读一些无用的书？我觉得是的。依旧坚信啊，类似于像岛上书店这样的书籍是非常有意义的。好的，谢谢大家。